豌豆，我们刚还剩一个那个群组的功能哦，我们在这边看一下。刚刚我们用了两种方式，对不对？找公开的，找你自己建的，或你订阅别人的。另外，这两种都是比较标准的哦。但是呢，后来有些学校老师跟豌豆反映说，啊呢就麻烦了呢，要先有课程才用群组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后来他也增加建立单元这个功能。也就是你看我这一按，你有没有觉得上面这个单元有点熟悉的感觉？刚才课程的。对，只是在这边它变成说我都是等于是临时的，临时的。那这样有什么缺点？我先讲一下它的缺点。你每一个课程都是等于每一个这些教材都是独立的，所以做多少，你应该知道，个人造业个人担。如果你的教材你希望能够就是联动一起更新的，就不建议用这种方法。但是有些时候我们是需要，是因为怎样？哎，这个班级哦，就针对这个班级才要的这个教材就好，其他班级不用啊，你就在这边个别加入就好了。你了解意思吗？好，你会看到这上面的东西有没有都很像？对，都很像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有影片，好，我就把影片丢进来。好，你看我们在这里，哎，不是，我把一些关掉哈，要不会影响。好，在这里我把它贴上，有没有都一模一样？但是有一个不一样哦，你在这里的，你们没有注意到有没有少了题目？对。如果你要出影片题，很抱歉，在这里不行，一定要回到刚刚课程里面才行。目前他没有把这个加过来。这样了解了齁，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，其他都一样啦，其他这个连结是不是都一样？这我就不用讲了，因为我们用过了嘛。好，这样就 OK 的。所以储存，你看这边有没有，就是可以个别编辑的，那这边就跟你的课程那边没有做联动。好，那公开新增，这样就好了。那我问一下各位，请问老师要怎么重新编辑？以前我竟然他改版的时候我找不到，因为我平常都不会按这里。对啊，这里可以按啊，以前我都觉得那里只是一个图示而已。所以你可以从这边按一下，有没有就重新进来了？好，这是比较简易的编辑方式，但是这里没有办法做完整的编辑。什么叫完整编辑？哎，万一我这里是第二周、第三周、第一周在下面，可不可以调整顺序？当然要可以调整，但是这里可以调整吗？不行，单元内容可以调整哦。你看这里可不可以这样拉？对不对？这可以的。可是整个任务是没办法调，为什么？因为完整的编辑功能在右手边。有没有看到这里？对，你要比较完整的编辑功能，要从这边来按一下。有看到这个东西了吧？哎，所以如果你万一这个任务要删除，也这里也可以删，那调整内容也可以，这样了解了。还有一个也在这边的，我们早上不是有公开吗？有没有公开统计的结果？预设是不公开的。好，那你要公开的话有两种方式，就是他可以查他自己的，或是可以查所有单元，有没有？这边你都可以选择要不要公开，如果没有特别公开，他就只能看到自己的。欸，所以也是在这边。那当然如果你要复制别人的，你看我有像这个没有，我找一个我有的，我现在找一个我有的，你看我从这边复制，有没有发现我可以从别的群组叫过来？这样不是更简单吗？勾一勾，勾一勾就好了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刚一开始就跟各位老师讲凡事起头难，因为我做了很多，反而它不是我的累赘，是我的助力啊！我的这个赶快的，我的 QQQQ。今天我真的教材有编新的时候，我是回课程那边去做，改完了这边就跟着改，管我上过多少课都会一起变。这样是比较，我们以管理的角度来讲，这样是比较符合管理的效率嘛？当然它不见得能够完全符合需求，因为有特例的时候，我们就用到刚刚的那个功能，新增任务的建立单元，对不对？有特例就用这一种。但是通力的，也就是说共通的教材，我会用课程的方式来做，这样 OK。 这个是
在 OneNote 的部分你可以试看。那最后在这边有一个奖励的部分，其实上课也可以几点呢、啊？你可以自己把它整理一下。其实我就整理过一次以后，剩下的你应该都知道我怎么做的。真的，如果其实未来老师真的有新的需求的时候，假设你是同一个课程，比如说我这个学期有三个班同一门课程，我做好一个可以直接汇出了，有没有全部一起来？我只要成员不一样就好了。我做一次给你看，好不好？汇出到哪里去？你看它会变成一个档案呢、啊，有没有？有没有下面这里有一个档案，变成一个档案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在这边，你看群组有没有一个叫建立？对，我就汇进来就好了。虽然我们刚有任务的复制，有个别的复制，但是你干嘛那么麻烦？我假设是同一门课不同班级，我只是成员不一样而已啊，所以我只做一个课程，剩下的我就来这边把它汇进来，有没有？他就问你啊，你这些哪些是要汇进来的？讯息假设你不要，你可以不要啊。但是我任务啊、成员奖励不是都有吗？所以我才跟你讲，我都只做一次啊，最辛苦就是第一次啊。好，那如果我全部都要汇入，所以你刚储存的那个在哪里？怎么存那些资料？好，没关系，你先看一下有没有多一个 copy 出来了。有齁啊，所有的内容有没有都一样？任务这边奖励有没有都一样？这样子应该知道怎么样偷懒了嘛。那我再做一次汇出，你看从这里，对，就是这个汇出的功能。那你去选择你要汇出哪些内容，一般我都是把成员拿掉了，因为我不需要重复嘛，所以就把它拿掉，其他就比较没有什么私人的那个问题了，没有私人资料问题，就这样。你可以选择下载或透过 email 寄给你，只是一般直接下载是比较快，如果是自己本机的话。这样 OneNote 的介绍大家还满意吗？可以啦齁，多一个选择啦，您去感觉一下。就是我们现在一直要强调翻转翻转，但是老师要找到适当的工具才有办法翻转嘛。那不管说您是在所谓的电脑教室是最方便，如果在一般教室，您也可以当成就是您自己课程的一个就是教材的整理，也是很不错啊。哦，这样子的话你要分享也很方便，反正整理过了就是你自己的。 OK